心，我不是坏人。我不管你是好是坏，此事与我们爷孙无关，请您高抬贵手，放我们离开。等一下，在下有一事相求，若能将此钱袋送到城外的五里亭，里面的钱便归你们2人所有。可以帮你捎信过去，切记，一定要让五里亭的人火速离开。干完大侠高兴大名，在下陆吉，我们快走吧。没事吧？爹，他们……我不能再陪着你了，你要好好活下来，做自己想做的事情。爷爷，你为什么要打？谁让你替我打的？真是一对情深意切的主仆。陆大侠，听说你手里有一件宝物，能不能借我看看？陆吉，是不是你杀的？不光是陆吉，我还要杀你呢。大侠，你打的人家好疼。全名叫黑白无常，向来形影不离。你既已出现，他又何必躲躲藏藏？雪儿，快跑！放开我这个丑八怪，我才不会放过你的。陆大侠手里拿的可是我们要找的龙泉剑。只要你交出龙泉剑，我们便可以放你小女儿一命。就算是我尝试兄妹联手，也不是陆大侠的对手。若非如此，又怎么跟陆大侠交换条件呢？卑鄙！好，我答应与你们交换。你们若使诈，我就将你们兄妹2人挫骨扬灰。陆大侠放心，我兄妹2人从来不杀无用之人。臭小子，活得不耐烦了，连无常都敢养。大哥，你没事吧？陆大侠果然名不虚传，只不过无常索命，我既要你3经死，便不会留你到5经。陆大侠看看自己的掌心，
是不是觉得浑身软弱无力？千师万毒掌，陆大侠，你现在已是强弩之末，只要你稍一运功，尸毒就会侵入你心肺的。玄灵，玄灵，你的内伤复发了。刚才被他的内力所伤，引发了旧疾。陆有杰，陆大侠，你强行运功，就是神仙也救不了你了。大哥，我们得手了，这回回玄冥教可是立了大功。东西我们到手了，这陆佑杰留着也没什么用了。那两个娃娃留着也是隐患。陆佑杰，你死期到了，厉鬼勾魂，无偿索命。大哥，没事吧？得饶人处且饶人，何必滥杀无辜，赶尽杀绝？你是什么人，竟敢阻拦玄冥教办事？叔子，大哥，我们不是杨叔子的对手。杨浩前辈，后会有期。请师傅赐教。今日就将你所学的都展现出来，为师也绝不留情。师妹，都是没用的花架子。师傅，别再打了，师妹会受伤的。要学，就要做好挨打的准备。怎么，学了8年，就这点能耐？早知道你如此没用，当初我就应该直接把剑诀传给你师兄，也好过他在背后偷学。师傅今天是怎么了？他怎么发这么大脾气啊？学了8年，竟然如此不堪一击，将来怎么面对敌人？你如何对得起你死去的父亲？根本不配做陆有杰的女儿。东西，起来，再打！师傅，不要再打了，师妹会没命的。师妹，快放弃吧，不要再打了。我是陆佑杰的女儿，我不会放弃的。很好，
遍就一遍。好，为师就让你见识一下惊鸿的厉害。灵儿，我好了。睁大眼睛，看清楚了。为什么要这么对待林轩？犯错的是我，为什么不惩罚我？现在轮到你了。你不是一直觉得医术没有用吗？现在你师妹身受重伤，就要死在这儿，你就拿出你这么多年所学的本领，将她治好。为师提醒你，她的命都在你手里。为何不动手？怕是你医治不好你师妹吧？这么多年来，如若是你肯用心学习医术，你师妹何故于此？现在是你师妹最需要你的时候，可是你却连你师妹都治不好。如何对得起林轩这些年偷偷传授剑法给你的恩情？果然和你师妹一般无用。为什么？长能耐了，竟敢对师傅出手！今天我倒要瞧瞧你这偷学来的武功究竟学到了几分。刚才的身法难道是我多心了？还得再试探一试。这就是你8年偷学的武功。不如此，根本上不了台面。是你逼我的。你就这些能耐吗？还是你要承认你跟你师妹一样没用？是你逼我的，是你逼我的！
闪开！起来！干什么你啊？闪开！你怎么不看路呢？撞到我爷爷怎么办？你吃。幸运乖，爷爷不饿，你吃。你不吃，我也不吃。那好，来，那咱们就留着一起吃啊！快跑！快点！那个陆吉是什么人？为什么有这么多人追杀？他们……谁？是哪个不懂事的敢偷袭小爷？哎呦，到底是谁？有胆子出来当面跟小爷较量！出来啊！连个狮子都躲不过，还敢自称小爷，羞死人！疯丫头，竟敢拿弹公案算我，你才不知羞！你这个厚脸皮的小乞丐，说谁是疯丫头呢？你说谁是小乞丐？星云呀，少说2句啊！说，你们是谁？为何会知道陆叔叔的名字？哦，想知道，那就先跟小爷我道个歉。你先回答我的问题。你不道歉，我就不回答。你要是不回答，我就把你的脑门打成马蜂窝。轩儿，不得无礼。爹，他们刚才在说陆叔叔。陆大侠，陆吉让我捎个口信儿，让您迅速离开此地。这钱袋，陆吉从不离身，他是不是出事儿了？陆吉在余州城遭遇了玄冥教的埋伏。那陆吉叔叔人呢？他现在在哪里？他恐怕凶多吉少啊！你只看了一眼，如何知道我就是陆吉托付你所要找的人？你又是如何知道我姓陆呢？这……陆大侠，陆吉的临终所托我已办成，只是在下还有一事相求。哎，起来说话。求陆大侠收李星云为徒。收徒？拜师？不行，我不要拜师，就算要拜师，也不要拜这个疯丫头的爹当师傅。哎呀，爹，你不要收这个小乞丐为徒，谁稀罕？哼，我爹要收你，算你运气好。你这个小乞丐怎么还不愿意啦？不愿意，我才不稀罕你这个疯丫头的爹当师傅。星云，少说2句。陆大侠，我已是土埋半截的人了，现在我最放心不下的就是李星云。若能收留星云为徒，就是做牛做马，我也愿意。你2人答应陆吉前来找我，想必是早有其他目的。你认出了钱袋的标记，看中的并非我陆佑杰的名号。若只是习武以求自保，倒也是平常之事。但你们在意的，并非我一介武夫，收徒之事，恐怕要让你失望了。爷爷，你这是干嘛？陆大侠，我现在这身子骨，要想保护这孩子，也是有心无力。恳请大侠答应老奴的请求。哎呀，这孩子既然已经脱离苦海，你又何必让他再陷入江湖纷争呢？实话实说吧，我对他的事情不感兴趣，恕在下无能为力。这玉佩您收回去。星云和爷爷行走江湖，无需向人低头。
真是一个不知好歹的小乞丐。爹，我们走。爹，你千万不要有事，你不要丢下这样一个人。爹，刘姐，我帮你把毒逼出来。不用了，大哥。尸毒已入肺腑，现在已是无药可救。此剑关系重大，千万不要落入奸人之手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保管好自己。来，孩子，过来。我现在最放心不下的就是轩儿和这孩子。刘姐，这玉佩，这孩子现在孤身一人，他爷爷为了救他而亡，临终将他托付于我。若撒手不管，我怎有负重托？就让这孩子与轩儿一起迈入你门下，今后他离江湖纷纷者。好，我答应你。轩儿，从今以后，杨伯伯就是你们的师傅，一切都是师傅的话。少儿不要离开爹爹。刘姐，修炼，从今日起，教中所有事务暂由我代理。谨遵孟婆指令。黑白无常何在？属下在，请孟婆吩咐。听闻渝州药王藏有一株千年火灵芝，此物对明帝神功有益，令你们二人去渝州速把火灵芝取回。属下遵命。8年前龙泉在渝州地界消失，你二人此前去，顺便打探龙泉下落。是。姬如雪拜见女帝，9天圣机均有任务在身。雪儿，你自幼在我身边服侍，我看你聪明伶俐。此番叫你前来，是有重要差事要你去办，希望你不会让我失望。请女帝吩咐渝州城有千年火灵芝出现，我要你立刻前往渝州。将其带回，定不负女帝所望。师哥，
师妹，你怎么过来了？胆子不小啊！大半天过去了，筐里还是空的。看师傅不揍你。师妹，不，你瞎饶命！过来。师妹啊，待会儿回去了，你要替师哥向师傅多美言几句啊。那要看你的表现喽。好。哎，对了，师妹，我带你去一个特别好玩的地方。什么地方？一个秘密花园。好啊，走，来。师哥，这就是你说的秘密花园啊？怎么样，喜欢吗？喜欢啊，但是总觉得这样的美景很快就会转瞬即逝了，总是有种悲凉的感觉，有些过于悲伤了。那你就闭上眼睛，什么都不要想，就这样安静的躺着，等太阳下山，我们就回去。师哥，你真不怕师傅罚你啊？师妹，你就别扫兴了。依我看，这老爷子就是有点不大正常。师哥，你怎么这么说师傅呢？你仔细想想，这哪门哪派的师傅像他这样，自从我到剑炉以后，他就没教过我哪怕是一招一式，反倒是医术药方让我背了个够。你跟着为师学习医术，直到把这本医书背熟为止。凭什么？为何只有陆林轩学武，我却只学医术？这不公平！我也要学武。你学武究竟是为何？当然是报仇。为师给你2天时间，2天之内，你若无法背完这本医书，就去山上担50桶水回来。你，至于学武一事，以后休得再提。你若一心执着于报仇，为师定会亲自出手，清理门户。哼，我就纳了闷了，这一天天的，除了背药方，就是上山采药。哼，依我看啊，他就是怕等老了生病了没人照顾他，所以这才预先在家中养郎中，到时候连医药费都省了。哼，老滑头。怎么，师妹？师哥说的不对吗？师哥说的那可……师傅，您就当我刚才放了一个屁。给我回去，我倒要看看你们跟了我这么多年，到底都学到什么。师傅，医书药方弟子已经倒背如流，请师傅测试。轩儿啊，你自幼跟我学习剑术，至今已8年有余，为师一招一式都已尽数传授给你了。今天就让我看看你究竟学到了几分。好的，师傅。
你们打吧，我回避。你不是一直要看吗？今天可以观战。关就关，这可是你让的。雪儿，星爷，原谅师父用这种方式逼你们离开，往后的路就靠你们自己去走了。江湖虽然吉凶难料，但眼下却比待在为师身边更为安全。宇宙药王千金招募快，详情请到药王府系统。这种什么事儿啊？给多上这么多钱？有人接了，有人接了！这是我的师妹，有事问我，师哥带你去饱餐一顿。真的啊？这有什么干净？方家祖上对我们年家有恩，这株千年火灵芝便作为迎娶方小姐的聘礼。迎亲时，将来收取年大福的宝贝。来，哎，这么说来，他们是冲年老爷的火灵芝来的。火灵芝？哼，我看对方分明是想抢我宝贝儿子的亲。我估计，那贼人就是附近山头的女贼，想抢我儿子回去做压寨相公。实不相瞒，我儿子是这渝州的第一美男子，那女贼定是看上我儿子风流倜傥，相貌堂堂，想据为己有。爹，爹，儿子，乖呀！如此说来，不是年老爷让我们帮什么忙？来！哎呀，看你这身形，看你这外表，虽说不及我儿子，也算相差无几啊。也不知道这老头哪里来的自信。不如这样，就由你来假扮我儿子去迎亲，把那恶贼引出来，如何？不行，成亲乃人生大事，岂能说代替就代替的？再说了，我师哥可不会娶别的姑娘。哎呀，我只是让他假扮我儿子，又不曾亏待他，更何况我还要重金酬谢呢。此话当真？下流！我告诉你，别以为你有钱就可以让我师哥出卖色相。我只相信，有钱能使鬼推磨。哎，这个买卖我接了。师哥，好，这钱也只不过是定金，事成之后再一并结算，成交。那就有劳李少侠了，不许反悔啊！儿子，哎呀，快走！这么多钱才只是定金，别说装儿子了，就是装孙子也划算。我看你就是想当新郎，过把娶媳妇的瘾吧。哎呀，就那傻小子的媳妇儿，我才看不上眼呢。除非她长得和我小师妹一样好看。再说了，咱找师傅那也需要盘缠。你看看啊，姑娘，这如意，那可是当年皇上御用的如意啊！这玉的本身就已经是价值连城了，稀世难得呀！哎，宫里出来的，你看看这3个宝石，这是鸡血宝石啊，好漂亮啊，很难得的。哎呀，宫里的东西就是不一样啊！你看，天哪，师哥，如何？太好看了！你这么风流倜傥，要走在大街上，得迷晕多少姑娘啊！师妹，你现在才知道你师哥好看啊！我告诉你啊，你可要看紧一点啊，要不然哪天被个女土匪把你师哥给抢走了。切，抢走倒还省心了。哎，
师妹，你看这儿。哎，师妹，你还真生气了？师哥跟你开玩笑呢。再说了，师哥真想不到，这世上除了师妹，还有哪个女子能入了师哥的法眼？你嘘，这么多人呢，小声点。哎呦，二位啊，郎才女貌，要我看你们就是天生的一对儿啊！哎，二位若是今天能够确保我儿子娶亲成功，将来啊，你们俩的婚礼就包在我年大福的身上了。多谢年老爷了，哎，快谢谢年老爷，谢谢年老爷。师妹，你是不是已经迫不及待的想出嫁了？叫出什么呢？师妹，我向你保证，等找到师傅回到剑炉，我一定会让他老人家来主办我们的婚事。真的呀？你猜？耍我你！哎，师妹，停，别闹，办正事要紧。李少侠，这是啊我所有聘礼当中最贵重的一件，还望李少侠把它亲手交到我那未过门的儿媳妇手中，切记切记呀！快看看是什么东西！哇，年老爷您放心，您就安心在府中等着娶儿媳妇吧。好好好。小姐，刚才传信的来了，年府的迎亲队伍啊已经在路上了，带了12箱聘礼，好大的阵仗呢。来了来了，小姐，我去开下门啊。今天就先委屈你一下。招待不周，招待不周。火哥真是不错呀！林轩，新郎官来了，我林轩，拿着。师妹，你怎么了？师哥，啊，咱这活能不干了吗？啊！我一想到你一会儿要把婚礼的步骤全部走完，我心里就堵得慌。师妹，拿人钱财替人消灾，我们已经答应了帮年府，就要帮人帮到底。更何况年老爷还答应咱们，日后给咱们补场盛大的婚礼，到时候咱们办的一定会风风光光的，比现在的还隆重。真的？那必须的。好吧，哎，不许牵手啊！哎，不牵。新娘子来了。不许亲人家。哎，知道了，我的心里只有你。新郎官走了。师妹，过去了。走，快！恭喜新娘子，不好啊！交给我，你们放心吧。小香。姑娘真是好福气啊！年老爷家大业大，对你这儿媳妇啊，也是尤为重视，选了数10名身形彪悍的大汉，来保护你的安全。那你是什么？实不相瞒，我也是被他们请来帮忙的。不知这位小哥今年多大年纪了？是否曾娶妻生子？如果小哥不介意的话，我可以将我家表妹介绍给你认识。那可不行，我已经有我师妹了，我答应过她，等此事了结，我就去求我师傅，给我们证婚。我们两个两小无猜，青梅竹马。更何况，我还向她保证过，我要对她照顾一生一世，永不相弃。话虽如此，但男子汉3妻4妾也属正常。如果小哥同意的话，我家表妹给小哥做妾，那也未尝不可啊。姑娘的心意啊，我是领了。不过我这个人呢，就是特别小心眼儿。我的心里啊，已经有我小师妹了。对其他的女人呢，我是断的，不会多看一眼的。不过，这年小福长相惊人，
不知他媳妇儿的相貌是不是也与众不同啊？想要黄面婆，就不要乱动。开个玩笑而已，这么认真干嘛？哎，姑娘别激动啊，这年老爷为了你的安全，已经跟你们府上商量好了。我也是被派来引出贼人的。对了，差点忘了最重要的事情了。这个是年老爷千叮咛万嘱咐，让我交给姑娘的。回事啊？你现在不懂了，我来处理处理啊！我们年府办喜事，你们竟敢挡路，闪开！玄冥教派，虽然这就格杀勿论。终于上钩了，姑娘，在轿里等我，我去就来。听闻宜州药王今天娶媳妇，是他聘礼是1株千年火灵芝。只要你们答应把火灵芝交出来，我就饶你们不死；不然，我让你们的婚礼变成葬礼。师妹，别激动！放开我！我要给我爹报仇！师妹，小妹妹。姐姐我杀人无数，不知道你爹是何人呢？师妹，玄灵，不要跟这个丫头多纠缠，先拿到火灵芝要紧。追！给我站住！师妹。只要你乖乖的交出火灵芝，我兄妹2人就会大发慈悲，放你一条生路。本事不大，口气倒不小。对付你们这些鬼差楼了，换阴房1人足矣。换阴房？真是不知道天高地厚，那就不要怪我们兄妹2人不给换阴房面子。有本事尽管来拿！一群废物！先冷静一下，咱们不能自乱阵脚。依我看，这新娘一定是被调包了。要带无传杀了我爹，我一定要手刃他们，为我爹报仇！师妹，你别激动啊，师哥先去会会他们。
是你。我可不忍心看这么漂亮的姑娘被朕不人打。你这小子什么来头？报上名来，为何要与玄冥教为敌？小爷我行不更名，坐不改姓，李星云是也。你们二人，除了以多欺少、暗算下毒这种恶心的招数，还有没有其他的本事了？这是玄冥教和幻音坊之争，与你有何干系？我受人之托，就得忠人之事。今日，我不但要取回火灵芝，更要取了你二人的狗命！快追！站住！就凭你这破戒，也敢挑衅我玄冥教的事儿？为何这小妃子的眼神像极了当年的陆幼己？今天就要向你兄妹二人索命，以报无礼亭之仇！大哥，你看他们俩像不像当年杨叔子带走的那2个孩子？原来是你们2个小娃娃，这么多年都没有杨叔子的下落，你们竟然自己送上门来了。当年杨叔子就是在渝州城外的五里坪带走了他们跟龙泉剑，他们会不会就藏在此处呢？你们离开五里亭之后去了哪里？杨叔子现在人在何处？雪梨，小心！雪莲，雪莲，大哥，眼下形势对我们不利，不如我们先行撤退，回去向孟婆禀告，再做打算。雪莲，我们走。师哥，你没事吧？怎么样？师徒，师妹，别怕，师哥一时半会儿还死不了。师哥，师哥，你醒醒啊！师哥，你醒醒啊！你不要就像我一个人，李星云，小心！师哥，师哥，你醒醒啊！师哥，他没事吧？你出去吧。哎，这怎么办？怎么办？这可怎么办啊？我又救不了师哥，我们还要回剑如呢。我怎么这么没用啊？师哥，师哥，你醒醒！你快告诉我，我怎么样才能救你？师妹，糯米，糯米，二井糯米，可解此毒。我这就去找。你等我啊。慢点，雪莲。
又耗费你的内力。可恶！他竟害得你内伤复发，我一定不会放过那个臭小子。廖家千世万毒长得多，除了图门馆圣主，只有糯米可解。只要我们在各大糯米铺布下天罗地网，就不怕抓不住他们。来人！属下在。告诉孟婆，火灵芝没有得到，但是我们找到了杨叔子徒弟的下落，借此我们便可以探出杨叔子和龙泉剑的消息。属下遵命。此外，把渝州城的各大米铺都给我盯牢了，一定要给我找到杨叔子。